哟，睡起大觉，这天终于晴天了。看我家老头又在地里呢，这中午上完饭店吃完了，又忙活在世呢。摘世的蒿草，妈今天摘了这么多柿子，屋里还一筐呢。就是你那黄柿子找着了，这会儿找着了吧？这边都大黄柿子哈。哎呀，这大黄柿子也没那年好了，再没那年呢，那大黄柿子圆圆的老大了，今年的啥柿子也白扯。这睡起一觉来，这是天好了，这么晴呢。我可喜欢我家门前这个那棵树了，旁边那个。那个起了吧，天黑了，越黑不黑，我操！我是这么说的。嗯。那你不骗我吗？要不说你吗？那天没黑，你骗我天黑了。那我不怨黑不黑。一会儿整饭吃，咱俩煮点面条吧，晚上。啊，刁亲不在家，就咱俩。他咋不在家？我也没看着他，他跑到叔家吃去了呗。哎呀妈，起来就好吵。哎呀，就这么一个像样的柿子，大黄柿子，就收这一个。那小的不好。这小的，哎呀，紧头这个大，紧头这个不摘呀？啊，摘了呗，这么好的柿子不摘？你二嫂今天卖菜去了，摘一筐柿子去卖去。今年这大红柿子还可以，啊！刚出门就又饿了，让我去，我去给你买一口去吧。没有糕点了，那啥呀？那咸太咸了，不吃那个。我走到那儿我就给你买了。他饿了不行，你说，啊？那你吃个西红柿。走吧，走到那个啥，我给你买一口糕点去。嗯，白血糖低了。是干啥？才刚十一点。那个咸放的吧。最贵。鸡蛋糕最贵。对。鸡蛋不鸡胆儿。鸡蛋关键是软呐。对呀、啊。什么似的？不是软，下鸡胆儿。鸡蛋儿，软大鸡蛋、下鸡蛋，对，还不是最贵的，泡锅啊。小舅今天选的地方不错，这个地方菜都好吃，非常能吃。是，这菜是挺好吃。嗯，今天发挥相当稳定。看看我们这豆炒的一个豆皮儿，来，粉条豆腐，嗯，粉条豆腐。那饮料你自己倒，一会儿在外面拿来。嗯，鸡爪子、土豆。正是烧土豆的时候，现在、嗯，你看这报菜名呢，还有，看，你看邻居后头，嗯，拍的我家那个门口炖的鱼，刚吃完饭，你看我家司令回来，这司令教育狗呢，妈的，那是直报车，这刚才真是差一点儿，压死了，好了，回来了，看我家两军犬，哎，可管事儿了哈。你来一个人，汪汪汪的咬，彪啥呀？他妈的！你说那么老远阳才，他知道是咱的车哈？啊？你说他有多聪明啊？比人都聪明，人也算计不到啊。多点车你都不懂。对，我今天来拿车，完了还得来拿表。他这表给你修的。这儿放了就本来就嘎心的创了。我用我毕生的绝学，他给你把这表修好了。哎呦，这修这个，这不是吧？这里头布没弄平了，这不是，这是晒的，放我车里，我那天我没拿出来，我看那个，咱给晒的。表都把门都晒。没事儿，
那实在这么磕碜了，有点能不能给？不是给拿上再给他这个整红了。整不平了，嗯。这玩意儿比较，你看你这他妈的，我这才放到外面，你那要远了看不着。行，它好使也，关键它实用，它能知道几点是几点。我操，这行不着你操。这我给你做，给你加了个功能。本身今天晚上啊想偷个懒儿，想不做饭了，也四点多了，都快五点，还20分钟，五点突然打电话。他们要回来吃饭，我就得忙活起来做饭。本身昨天蒸的包子吧，寻思他们不回来，我腾个包子吃得了。孩子他们回鸡西去了，就我俩，他出去玩，就我自己。我腾完包子得不做饭，哎呀，还是没有躲过这一顿儿啊。反正我寻思腾个包子我就吃了，我管不知道你们回来。这么辛苦，我们他妈的又玩又喝的，我操，我好意思给你拿来。哎呦我的天，今天人家第一名，咋的呀，夺冠了你知道吗？一会儿整了四个菜，炒菜第一名。嗯，哎呀，算在这儿。哎，现在好整，院子里的菜揪不揪我就一个，这边炖上完了，那边再去摘菜都赶趟哈。有院就这个好处，真的，我这柿子，我到那摘两个柿子，摘两个辣椒回来。啊，就茄子没摘。两种种，辣椒、茄子、黄瓜、西红柿、豆角子，你看我，应有应有，还有大葱。对，大葱。来，跟哥喝一口。来，叫跑。谁是哥不知道？我是你姐。这两口子，花大姐。跟哥们儿整上了，哎呀妈，这亲密！我俩老长时间没喝了，再整一个，再整一个，这好事成双，来，再来个，干了，再来个，敢喝多了你别找我，我能喝的你蹲着尿尿。哈哎呀，哎，你的台词让他用上了。这我跟司令刚吃完早饭，看看我们这天儿啊。你看看，啊，你看这天，今天一天还得下哈。你看就那块儿哈，你看那一棵腰子，哎，接不少呢。你看小啾啾哈，一个差一个，一个差一个，缓过来了，还能接点黄瓜。那几个大老黄瓜就让别摘，就给让它那么老的啊，到时候吃老黄瓜。哎呀，你看这个花也开出咕嘟咕嘟来了，看我们家这个花，你看满树的咕嘟。哎呀，咱开这大朵好看啊。哎呀，老天爷你别下了，求求你了。你说这面瓜接的晚了是不是？还是咱摘的晚了？这是送的，不是从家里拿的苗啊。是，就这天我的兔子草，我的兔子怎么办啊？今天的农作物就这样，丝瓜眼前都挂的叮噜啷当，今年一个都不接。哎，苦瓜就接那么两扭，叫糖虎扭走了，这也不接了。啊，还有吗？我看看，那哎呀妈呀，这么个小崽儿，就这么一个呗。哎呦天，可怜死了，眼前都吃不过来。今年这地，我的天哪，不是一家这样，家家都这样了。就是我们家的葡萄好，你看这葡萄，哈，就是我们家这葡萄好。我到时候都犯愁了，能整多少酒啊？谁喝呀？